各位好朋友，大家平安，大家好。阿法拉讲台湾问题，我是阿法拉蔡明文。今仔日要来和大家探讨讲，为什么我会进前一直咧推动自决公投，还是自民公投、自民自决？这个原因，我首先要先互大家知，我先甲结论讲完啦，自办公投也好，自决公投也好，自民自决也好，上重要第一，就是要害互全世界知影，要昭告全世界，让他们知道说，我们台湾人已经知道说，我们依据世界的人权公约，我们要来争取台湾人自己建立一个往建立一个国家的方向来走，这个就是办这个自决公投，或者是自民自决的一个最重要的理由，这是第一项，就是讲要昭告全世界，让全世界知道，国际社会知道我们的意向，第二呢，最重要，也就是说，同时也要让台湾内部的人民，台湾人民要能够清楚的来面对这个国际法，因为几十年来国际法里在台湾几乎伫台湾全部拢几乎无人知，嘛无人会当去了解这个国际法里对台湾人有啥物个权利，有啥物款的义务，有啥物款的好处，拢唔知，拢完全不了解。我们要借用这个自决公投或者是自民自决来凸显出，让台湾人来理解到说，我们台湾人可以有这么一条路，可以走出建国的道路。那为什么台湾的一些在学校教导的这些历史、这些教育他完全都不让你知道这个等一下我们再做一个详细的分析啦。第三个就是要同时，因为办这个自决公投是因为国际性质的，那同时我们要警告在台湾的这个中国难民政权、中国的流亡集团，我们要让他们知道，你不可以轻举妄动，也不可以对台湾人不利，这个是台湾人自己的自主自觉的一个方式，这个是在国际世界上的人权公约里面有保障的，有一个普世价值的一个作用在，你不能够就是为非作歹，然后乱来，暗中来跟你迫害，暗中来跟你做掉这种现象，所以这是三大一个重点所以自决公投。我们最重要呢，就是一定要让全世界我再重新回复为头第一摆第一个这个理由第一个这个用意啦这个用意最重要就是要讲一个所在要建立国家，必须要昭告全世界，必须要昭告国际社会。为什么要呢？因为将来你这个国家成立了以后，你是要作为国际社会的一份子，作为世界的一个主权完整的国家，那我一定要让国际社会能够 understand， 能够了解，甚至于给你 recognize， 给你承认，给你接受，给你同意，给你协助，这个作用呢是非常重要的所以第一个步骤，我们办自决公投。重点就是在于说，我们一定要昭告全世界，昭告国际社会，让他们知道台湾人有意愿、有主张，我们要建立自己的国家，让台湾成一个主权完整的新国家这个昭告的动作可能不是只有一次以后有机会我们要再三的讲，无时无刻的有机会就要讲。因为一个主权的完整，不是说1天2天而已，所以我们一定要长时间的就要表明出来说，我们台湾人有这个意愿走向成为一个国度，走向成为一个主权完整的新国家，这是第一点，就是说
咱爱甲国际社会互因会当理解，因为理解，因为合理，所以因为合法合理合情，所以我们国际社会来相对的来跟你协助，跟你帮助。因为台湾老实讲，在2次大战以后留存下来的这个台湾问题啊，可以讲说是全世界只剩下这个问题还没有解决。台湾的问题本身最重要的还是要靠什么？靠台湾主人，台湾的主人就是台湾人民自己要有勇气，要有主张、有立场站出来，让国际社会能够因为你们台湾人的表示，你们台湾人的主张出来了，那我们来加以理解以后，来加以协助，来跟你做出很大的帮助这样。这就是我刚才咧讲的，讲人助人助，咱家己爱先自助啦，自助了，人才会人助，人助了，上天的感动嘛，才会天助吼。所以这程序就是要自助、人助、天助这是重点之一第二个就是说，我们同时要教育台湾内部的所有的人，伫台湾内部几乎会当讲。拢无国际法律的概念，为什么会安尼？因为学校唔甲你教，因为社会唔甲你讲，媒体社会上的媒体几乎拢是中国系统的人控制掉，学校的系统几乎拢是中国国民党、中华民国的这个思想概念甲你控制掉，你要安怎会当知？敢若剩家庭教育，这人生咱人一生中的三大教育所在。就是家庭教育、学校教育、社会教育这3个大场所的教育几乎社会教育、学校教育几乎被政权、被这个中国的流亡政权给你控制住了剩下的就只有家庭教育家庭教育它又受到什么？受到228的残杀，受到白色恐怖38年多的一个控制，可以跟那个恐怖的一个教育给你压迫住，台湾人根本不敢讲这些事情，所以变成说台湾人脑中对国际法理完全一片空白，完全没有办法去能够很深入的了解不了解就变成造成我们自己权利在哪里，我们的应该有的这个权利义务到底在哪里，我们的好处、我们的优缺点在哪里，自己都不知道。就等于说变成说，人讲的对人好行，这样子来讲，对台湾的前途是不对的了那我们要有一个美好的前途，要有一个美好的未来，我们必须要从教育起自己开始着手。但是要教育，我们又没有办法，因为教育的权力掌控在中国国民党的手上，或者是中华民国的这些整个集团的手上，我没有办法。光是一个教科书的改，就已经跟他奋斗了好几十年。你想这样子能够让小孩子知道什么真相吗？几乎没有，除非说你自己翻墙到网络上自己去找资料，才能知道说原来是怎么样的一回事。所以我咧讲的这资料，几乎拢是家己去网络电脑找资料，学校教科书唔甲你教这，伊囝也惊到要死，伊嘛无法度互你知。所以我们只能靠自己，但是这样的速度非常慢，所以我们只好就是说办一个什么自觉公投。如果能够办出一个自觉公投出来，我相信整个台湾2350万的人全部都会 understand， 全部都会理解，因为做的过程中，他们就从做的里面能够吸收到说原来是怎么样子的一个逻辑，怎么样的一个概念，怎么样的思想思维，这样的话。比在学校里面教育还快，只能这样子。所以自觉公投也好，自民自觉也好，这些东西重点就是要让国际社会能够了解我们的主张、我们的要求。第二个就是说，要让我们台湾内部的人能够坦白的，而且能够清楚的、完整的来面对这个国际法理，才能够争取将来的台湾的前途跟未来。第3个重点就是说，我们应该办这个自觉公投，或者是说这个自民自觉
我们有这个行动了以后，那么整个国际社会的一个了解、一个注视、一个关心，造成在台湾里面目前的这个中国政权、中华民国集团，他们不敢给你搞破坏，不敢给你拉后腿，不敢跟你乱搞，这个也是在自决公投里面一个相当重要的一个用意了所以我们从这里面，因为目前在台湾控制整个的，包括财经也好，包括整个社会，包括整个所有的资源，所有的控制，几乎都是在这个政权的手上。这个政权是中华民国政权，这个政权是来自于跟台湾不相关的中国。那这个政权呢，控制了这么一切了以后，台湾人不知道，国际社会也不了解，造成说我们变成没有办法去走出自己的主张。那国际社会因为没有了解，他也无从协助起。所以我们经过自决公投的推动，自决公投的行使以后，那么国际社会的力量就会引进来。国际力量引进来了以后，中国的这个流亡的集团、流亡的政权他们就不敢乱来，不敢跟你乱扯后腿。这个就是办自决公投最重要的个三大用意了这个三大用意呢，我相信，如果说真的有这个自决公投的行使了以后，那么整个用意就会发挥出来。用意发挥出来以后，台湾的前途、台湾的未来就会得到一个很好的一个方向的能够解决那最重要的目标，咱嘛是希望台湾会当成为国家啦。有国家就有一个保障，有国家去到国际社会、国际舞台，咱含人是平等的。人是安尼，咱嘛是安尼，徛伫遐站坐坐，咱无输人较济，所以咱的本身咱一定要争取有一个国家，有一个国家的地位，会当互咱伫国际上含人行搭有一个尊严，甚至咱会当含人站在同样的起跑点。咱干那要求安尼尔，所以咱的要求嘛足简单，咱就是要成为一个国家。有国家了，咱就有咱的未来，咱的扩阔的一个方向。所以有的人讲这经济变好就好，唔对啦。经济变好，经济是摆伫后壁，政治甲含这个国家地位，甲含国家的未来是火车头。这个火车头如果不动，后面一节一节的，包括经济、文化、社会，包括各方面的金融，能不能动呢？不能动所以我们必须一定要先解开前面第一个结。第一个结解开了，火车的钥匙拿到了，启动了，可以往前走了，后面一节一节的车厢才能够跟着走，这样台湾的前途才会越来越走越漂亮，而且越来越有前景那我们的要求真的，我刚刚讲的很简单，我们的要求就是一样，就是让台湾成为一个国家让台湾就是台湾，台湾没有其他的杂质，没有其他的因素，就是这么一回事，台湾就是台湾Let 台湾比台湾我们没有要求过分而且我们的要求非常的合法、合理、合情为什么我会讲说法理情，不是情理法？情理法是中国式的方式在讲的啦，先讲感情，再来讲道理，再来讲根据的法律，这样不对。正确的应该是法理情，先讲法，有法的根据了，对了以后再来讲道理嘛，道理也对了以后再来讲说好了，感情上我放你一马，或者是我退个2、3分怎么样子，这个就是法理情嘛。我们不能说跟着国际社会来颠倒，国际上就是这样子法理情嘛。所以我们一定要跟上国际的脚步所以今天在这边就是要让大家知道自决公投的重要性，跟自决公投的一个用意用意就是让台湾能够解套，让台湾问题能够变成不是问题，台湾就是清清楚楚的一个国家而且呢，这个主权完整的国家
哦，台湾其实如果台湾本岛跟澎湖这些地方中间虽然有海，但是海也是资源啊。我们如果台湾跟澎湖这么范围把它画在一起，其实台湾不小，台湾可以讲说也是个大国哈。啊，我们不能看轻自己，我们也不要把自己看衰哈。其实我们台湾各方面都相当优秀啊。但是我们最重要就是第一个结，我们一定要先解开哦。所以自觉公投这个东西，我们一定要昭告全世界，让国际社会能够理解到，我们台湾人在二战之后，这个台湾问题都没有解决，不对，一定要想办法把它解决掉哦啊！但是解决之前，台湾的人、台湾的主人一定要先站出来要求，站出来做主张。这样人家才能够往后帮你协助、帮你推动哦，也就是我常常在讲的哦，自助、人助、天助啦哦啊，所以我们一定要让这个努力来让这个自觉公投啊，希望集合更多的力量来推动哦啊，我在各方面的论述里面都有讲到说，其实办一个公投不难哦，也不会花很多钱，但是一定要有人啊，这个已经有在里面的文章啊、论述都有写到啊，有机会我再来做更深入的探讨，给大家做参考。不过基本上，我今天要讲的就是这个自觉公投的用意哦，用意就是这三大用意哈。我们就是对内啊，对国际社会，国际社会能够让他能够理解，能够来协助；再来就是对内部台湾人能够因为这个自觉行动、自觉公投的行动，来产生了解台湾人的国际法理的地位，甚至我们的权利、我们的义务、我们的好处、我们的坏处在哪里，我们要自己能够先知道哦。啊，第三个就是因为这些行动的行使，哦，让台湾引进国际社会的力量来帮我们加以巩固这个自觉公投的权利，不会让它变成说被扯后腿、被做掉、被抹杀掉这样子吼啊，所以这过程、这因素哦，大家做参考啊，希望各方面全台湾各地会当大家协助，大家共同尽这个力量，做伙来做出咱自决公投的第一步吼啊，所以这希望各位各角落、各台湾各所在的这人士啊，哦，有心会当技术啊，会当来结合力量，把咱的多数力量发挥出来。哦，安尼来国际社会会帮忙，这协助绝对会发生，绝对会出面吼。啊，所以而且大家有哪，而且再三来请求大家，拜托大家吼。啊，伫这个影片吼内面，咱 YouTube 拢上，咱拢会这个哦，这个影片内面哦，搭档这个 YouTube。啊，这 YouTube 内面呢，有哪有哦，会当互咱去做注册，啊，去甲伊做分享、做按赞，啊，甲这个声量能够扩大。啊，后面遮我有写着台湾人的无大主张吼，啊，甚至我哪有讲过吼，咱台湾人的怎么大共识啦吼，这三大共识啊，我们不管哪一个团体，不管哪一个派系，我想去都是有这样的同样的这个共识，就是说我们台湾。就是台湾哈啊，台湾人不是中国人哦，我们一定要分得清清楚楚。再来就是我们一定要想办法要将台湾建立成一个主权完整的新国家哈啊，这些哦大家做参考啊。另外就是讲哦，希望大家在这个 YouTube 里面，大家到广传、到分享出去哦。今仔日伫遮该分析这个自觉公投的用意哦，啊，大家做参考。感谢大家，多谢努力。